魔幻音乐森林。哇，我们这个全速前进，乘风破浪。大家好，我是温哥华飞熊，今天已经是上船的第4天了。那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将要往西横渡太平洋，来去夏威夷、夏威夷。今天呢早上起来，风光明媚，风平浪静。希望整个行程呢都能够依然保持如此那如此，真的太幸运了。其实内心有个小小的希望，看看能不能够有一天碰到波涛汹涌的一天。Wait and see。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很喜爱的几个空间场所。我身后这个感觉这个绿意盎然，觉得还不错吧？哦，天哪，竟然是给吸烟人士专属的吸烟区。这是船上的其中一个吸烟区，位于第5层船尾。屋顶花园，位于第15层船尾。这里是多用途空间，可以跳舞运动，也可以看电影。日落酒吧，也是位于第15层船尾。魔毯，位于第16层船中间。哇哦，进入伊登乐园之前的梦幻森林。这边呢是船上呢5楼，要经过这个梦幻森林。为伊甸园。开始我们第1天的海上日。早上健身房锻炼健身，下午泡汤放松身心，观赏泳池边游戏比赛，晚上欣赏表演节目。参加夜晚的蔡哥嘶吼竞赛活动。回到房间，收到明天感谢会的邀请函。晚上的风浪似乎变大了。今天进入游轮的第5天，那还是在海上行
大家更有信心的能够在海上能够安心的旅游。9月份的阳光，早上的太阳真的是太舒服了，真的是风和日丽的海上游、海上行，真的是晒着太阳，太悠哉悠闲了。开始第2天的海上日活动。早上到甲板走路健身，惊喜见到海豚群出现。参加排舞运动。参加手环绳制作。下午游泳健身。参加感谢会抽奖活动。船长发言致谢。晚上欣赏剧院的表演节目。甲板散步欣赏夜景。夜晚的屋顶花园真是浪漫迷人。观赏这个有趣的看嘴型传话游戏。第3天海上日，早上下了一场雨。大家早，今天是出发的第6天，那也是在海上日的第3天了。那今天早上呢，让大家看到各种不同的海象。雨过天晴之后，真的是可以看到这个窗边都还有下过一点雨滴，然后呢，现在整个天气又很晴，相信也是美好的风和日丽。早上去伊甸园健身，参加夏威夷舞教学，屋顶花园放松休息，下午游泳，参加泳池竞赛活动。欣赏晚上的表演节目。参加夜晚的白色派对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是海上日第4天，整个行程的第7天，一样风光明媚的好天气。早上在健身房运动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才叫做是双栖里。屋顶花园看电影。下午游泳健身。日光浴。观看射箭活动。参加 Sing Along 合唱活动，这是我们非常喜欢的节目之一。观赏晚上的表演节目。
过来准备参加 Silent Disco， 这是我们最后抢到的耳机哦。哦，又是 Lucky。寂静派对。Celebrations gone, come on. Celebrations gone, come on. 大家好，今天是第8天，那已经是海上日的最后一天。那依然风光明媚、风平浪静、风和日丽的一天。啊，明天即将靠岸，在基隆。那还有2天的行程，最后一天就会到港在豪乐路最美赛。早上健身房跑步，室内泳池泡汤，下午欣赏邮轮旅客的夏威夷乐器合唱舞蹈表演。晚上欣赏剧院的表演节目。参加夜晚的 Sing Along 派对。下集精彩预告。知道 Aloha 怎么来的吗？不会吧，被当盘子了。好啦，没想到丰富又好玩的海上5日行程这么快就结束了。明天就要下船了。这一集就介绍到这里了。See you in Hilo。